多好啊，我干嘛要来这帮忙呢？其实我们人会怕吃苦。好，第二类，有些众生看法心，可是叫他表里如一很难。有些佛友也是，他发心的时候会得到他自己要的利益。第三，就算你表里很真实，可是你要勇猛精进啊，很难。有天就是三天晒网，一天打鱼，所以才知道为什么成功的这么少。前节有一千尊佛，对不起，都排满了。我们呢？昨天我虽然讲我是未来佛，你也是未来佛，但是对不起，我是排在前节，要很多节很多节以后，对不对？你看无量无边的世界啊，你知道吗？在佛经里面曾经说过，啊，真正的修行人，这个世界难沾不中，真正修行的人很少，少到像什么呢？晚上啊，各位来过星星吗？满天的星星，还有月亮，在月亮哦，在跟太阳快要出来的那一刹那，太阳不是放光吗？对不对？月亮开始下降，太阳出来，那因为光很强，所以星星呢就有些被盖住，对不对？剩下的一点点你还开着闪闪的星星啊，这个就是修行的人。而没有修行的人呢，就像天上那样的，哎，所有极大的星星。所以各位是难得的，对不对？你能够学佛，又发心，又很真实。但是第四个，第一，勇猛不难，长远难，对不对？你今天呢，哪时候会来学佛？临时抱佛脚啊，对不对？你碰到困难的时候呢，你就会来拜观世音菩萨。拜完了以后呢，哎，就走了。待会我讲故事做一个总结哈，反正就我们一休息半小时。然后呢，长远的难，长远不难，不退难。在家出家，很多人碰到困难的时候，他是会退刀心的。所以碰到若是身重还俗，你不要去逼顶他。为什么？他有他自己的困难。每个人有无量劫的业缘。其实告诉各位真话，你们现在所有的人有在无量劫里，你也在做过出家众的，你也做过在家众，你也当过男众，也当过女众的。所以我常常说笑，搞不好你前面一直辣妹啊，你都忘记了。可能也是个帅哥啊，或酷哥，所以我们在轮回里面做过男众、女众，也做过在家出家。为什么？因为会退道心，所以要叫你不退道心是很难的。最后，五贤行愿品总结这六个难说，不退啊，到净土里其实不难，你要像普贤菩萨发一样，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异业无有一厌，重重无尽的大愿力啊。这是很难的，所以你每次念普贤行愿品，就会想：所有净法界、虚空界、十方三世、一切佛刹、微尘处的佛国土的一切众生，我都要度他成佛啊！这个真的很难很难。好，讲个对道行的故事给各位听。好，我们就做个总结。我在25年前是台湾的小学老师。就是现在你们看到101啊，台湾台北市101，哎，我有点来后面有介绍。101呢，旁边呢是最有名的，就是光复国校，是蒙古版的蒙古贵族呢，就是学校啊，非常难教。然后当时我教了一家人，他们家事实上是惯道的啊，他的孩子也是吃素。教小三跟小四，我教了他以后就认识他们全家，一直到现在全家都有跟我联络，他们从一贯道转为正信佛教徒。很不幸在3年前呢，我这个学生的妈妈很不幸得了子宫颈癌，当时她非常的难过。那她的先生也是佛教徒，在我出国的时候他还做慈济的慈诚队的委员他们全家都很虔诚。那刚开始呢就是得了癌症呢，当然心情很不好，找了很多家的医生去检查呢都不确定，然后呢都一直在吃药，就越来越瘦越来越瘦。最后他儿子打电话给我说，老师还叫我师父我们家是建议好不好，我妈妈很不好。我说好，没问题，你们全家来。来了以后我就给他们开示，那我看着他，然后我说你们全家给我念普贤行愿品6个月不要中断。他有3个小孩，一个老公嘛，还在家，他们全家5个人。他自己呢是做小生意的，他3个小孩都非常的善良，2个儿子1个女儿。然后呢，他先生很爱他，也全家。那师父劝他说，就全家人一起念普贤行愿品，早上念一遍，晚上念一遍。
一天至少念两遍，然后呢念大悲咒，然后喝大悲水，去检查。我说你心里要做最好的准备跟最坏的打算，好的准备呢你会活下来，坏的呢那你就往生弥陀佛国吧。他一听到弥陀佛国就放声大哭，叔我管戏。我说你平常不是要去极乐世界吗，对不对？他说不，还有三个小孩，就哭得稀里哗啦，就拿 tissue paper 给他。我当然鼓励他了，我也说我也会发愿帮你诵经念半年，而且我们商业经社呢也会帮你每个礼拜大悲忏跟共修帮你分享免费的，但是你得好好的用功。他非常的感谢，工作就辞掉，就在家里念经听 DVD， 然后喝大杯水，全家人帮他念，他都有福报，足足念了六个月。一开始念了呢就开始改变了，然后呢每隔一个月去检查，连医生都无法相信他的子宫颈癌的癌细胞数一直降一直降降降，降到六个月以后完全好了，他现在还活着，可是六个月以后就不见了。然后呢他刚开始见我的时候呢，他还说师父我告诉你哦，我一定要发愿。我说你要发愿，我教了他很多方法，对不对？告诉你我病好，我一定要来学佛，我要来参加共修，我来做义工，我要跟你去尼泊尔满愿大佛塔朝圣做义工的。现在一个鬼影子都没有了，这叫什么？学佛啊，很容易推到心的，这是真的。我们哪时候会想到佛菩萨？都是有苦难的时候才想到佛菩萨。那答案不一定，我帮过很多人，有些人也走了，有些人的确活下来，他现在活下来。身体很健康，可是呢，共修从来没有来看过我，鬼影子都不见，我也不好意思说，对不对？那是呢，表示他过去的业一半一半，他还有全家人为他念了六个月的普贤行愿品，所以普贤行愿品是忏罪力最强的，知道吗？所以学佛真的很不容易，其实我们的心都是起起伏伏的，我们会退很多很多的道心，当然这是自然的，但是呢，你要考验自己。发心要真实，然后勇发心要勇猛，要长远不退，甚至呢不退是很难很难的。我们的心呢也就这样起起伏伏 ，up down up down。你不要碰到困难的时候呢，就会想为什么观音菩萨没有保佑？有，佛菩萨都有保佑你。如果你没有保佑你，你早就不在这里了，对不对？我们人常常是这样，看到别人。啊，你看啊，哎呀，那个人啊发生车祸，阿弥陀佛，因果很可怕。那个人发生的事情，阿弥陀佛，善哉善哉。结果呢，自己得了癌症，阿弥陀佛，怎么会这样？对不对？同样的，我们看到别人啊，人家的儿子出家，很好很好，啊，把那个嫁了，你再出给温刀也散，都是这样的。其实我们的学佛里面都是起起伏伏的，好。所以要希望大家学佛发心要真实，要勇猛，而且要长远，而且要永远不退，碰到困难求佛菩萨加持。好，这一个讲座就这一堂就到这里结束。各位朋友大家好，请继续看第讲义20页第八行，无有穷尽。华严经里面都会讲无有穷尽，那清凉国师是文殊菩萨的化身，他住在五台山大显峰寺，他引用的十义经里面说明有十种重重无尽。好，请专心听，待会我会讲一个例子跟各位分享，就说我们讲心是无有穷尽的，所以第一个众生所生活的世界也是无有穷尽。简单的讲，我们六道轮回里，我们现在看得到的只有人道跟畜生道。刚才你看到小狗、小猫跟动物园的动物，事实上佛教不只讲六度空间、十度空间，还有无量无边的空间，所以众生是无有穷尽的。我常常会念：天上飞的，地上爬的，池里游的，水中跳的，这些都是众生。乃至于在马来西亚这批很多树林里面也有很多小虫。举个例子，如果你去看啊、放生点啊、养鸟的地方，有没有很多面包虫？有没有？无有穷尽啊。第二个，世界也是无尽的。佛教认为的世界不是只有我们娑婆世界，有无量无边的世界。对，
就像这个世界，地球也有很多很多的国家。第三个，虚空界也是无有穷尽的，虚空像天空一样广大无边。第四个，法界也是无有穷尽的。第五个，涅槃界无有穷尽。那涅槃界有分两种，一种阿罗汉叫有余涅槃，佛叫无余涅槃。也就是说，证悟圣人所生存的时间跟空间也是无有穷尽的。假如有机会你去古印度去印度东边菩提迦耶旁边呢，有一个灵鹫山，灵鹫山现在你去看，然后呢我改天再给你看灵鹫山本片。那我们去看的时候就是光秃秃的石头，可是呢在阿罗汉、在天人、在菩萨所看到，它是一个非常庄严。佛陀讲过妙法莲华经，还有观无量寿佛经跟般若经里面的净土，所以圣人是住在涅槃界的。第六个，佛出现的世界是无有穷尽的，因为佛呢可以像观音菩萨的寄送古门品讲，十方诸国土无差无现身。第七个，如来的智慧呢是广大无边无有穷尽的，所以所有的众生过去现在未来，你想什么他都知道。第八个，心所缘的境界也是无有穷尽的，我们的心无有穷尽。举个例子，第八，请你在旁边写一个问题 Q&A， 这是我要问你了。请问你睡觉的时候，你人躺在你的床上，你的心在哪里？我再讲一遍，你睡觉的时候，像你今天晚上很累，你去听完经回家睡觉冲完凉，你是身体躺在床上，请问你的心在哪里？你告诉我，想一想，不要急着现在选答案，想一想，你睡觉的时候心在哪里？有人会说心在身体里面，有人说在外面，有人说跑出去玩了。你确定跑得出去玩还会回得来吗？你睡觉的时候你的心在哪里？心的所缘境是无有穷尽的。第八个，佛所进入的境界呢，可以幻化不实，可以变化，就像变魔术一样，也是无有穷尽的。第四十个，在世间转无量的法轮，转一切众生愚痴成为智慧，转所有三千大千世界成为清净，也是无有穷尽的。比方说佛讲法华经，它就三遍净土，十方无量无边的佛跟菩萨都能来娑婆世界听经，听完以后就回到他自己的国土了。所以无有穷尽，事实上以十地经论来说都有十种尽。好，接下来再看这一段很重要，每一段普贤行愿品都有讲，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意业无有疲怨。那这一段是非常重要的，在第一愿会详细讲，后面我就不讲，我就会重复就念过去。所谓念念相续，就是你的念头像流水一般，你看我们的念头滴水穿石，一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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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说明我们有长远的心。你看虽然呢水是一滴很微小，但呢它是石口滴着滴，滴过三年五年它是会穿一个洞的，这叫念念相续，没有间断。那反过来讲，我们凡夫很可怜的是什么呢？因为心会间断。第二，身与意业，身你的身体的行为，语你的语言，意你的思想跟念头，我们有时候是会又疲又累的。比方说现在大家做工都很辛苦，讲个笑话给你听，台湾有两个年轻人 A 跟 B， 他就问他，你毕业以后出去要赚钱，第一个你要赚什么钱？他说我要赚读书的钱，我们台湾叫奖助学金，因为他半工半读嘛，对不对？然后呢第二个A 呀、被问 B 呢是他好朋友，他就问他，那你赚完半工半读的钱以后你要赚什么钱？他说我想赚一个买车子的钱。台湾呢也跟马来西亚一样，大家都有车，虽然交通工具很方便，但他觉得他有车比较方便，尤其从乡下赶到台北市台北县要赶到台北市去工作，有车有时候方便有时候不方便，但大部分都是搭交通工具大众捷运比较多。他说我要买车子的钱，
第三个，他说赚完以后你要赚什么钱？他说呢，我要赚啊这个买房子的钱，对不对？就像你这边的政府主屋，或是呢住宅一两层，那一买呢，你可能要签20年，对不对？啊，第四个，他说那赚完买房子的钱，你要赚什么钱呢？赚看医生的钱。可见的人，现在人你会发现，年轻的时候拼命是用所有的精神体力，为的就是赚钱。然后等到你老的时候呢，拼命用钱来买你的命啊！真的，人生事实就这样。所以现在台湾啊，年轻人都不太学佛，为什么？赚钱，打工哦，买 iPod 哦 ，iPhone 哦，对不对？现在台湾年轻人都不想这样，到哪时候才要学佛？学佛呢？等到中年35岁的时候，成家立业，告个电话，啊，好累啊！我人生为什么要这样？那时候啊，他拥有了一切的时候，他才觉得身很空虚，心也很空虚。你没有拥有东西的时候，你拼命的花生命就是去赚钱，每天就这样做牛做马一样赚钱。等你得到的时候呢，你就会觉得呢，你又把它失去。所以现在台湾反而是中年学佛的很多，为什么？他觉悟了。对不对？年轻人啊，对不对？他就是吃喝玩乐的，他不会想学佛法的。所以整个大时代环境不一样，而且现在电脑、网络这么方便，对不对？而且现在科技呢，你只要上网一查 ，T-in， 对，普贤行愿品，啪，全部都出来。现在有问题，你怎么知道哪一个是真的，哪一个是假的？你怎么知道哪一个先看，哪一个后看呢？所以学习佛法，《华严经》讲。佛法无人说，虽会不能解，你还有善知识。佛法你再怎么聪明啊，没有人教你啊，你自己是不会开悟的。你要有善知识教你。那同样的，我学大乘佛法跟金刚乘的教法都有老师教我，不然我怎么知道我现在跟你讲的是对的呢？所以可见的人现在呢，身体呢，身与意业又疲又厌啊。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就是因为你从早到晚都工作，耗尽了你的生命体力，可是呢，哎，打麻将可以打到通宵的，可是他打佛是不是？哎呀，师傅不行了，我半个小时就很酸了，明天啊，再看姻缘要不要来，再看姻缘，看到最后就没缘了。可是回家呢，只要打麻将，精神就来了。所以可见呢，人答案是在你的念头决定。你愿头，你想不想做，或是你愿不愿意接受，对不对？好，再看下面，《华严经》离世间品有十种无有疲怨。第一，供养一切诸佛，你要不疲不怨。当然，供养后面第三愿会讲广修供养愿，不一定是指钱，在你的心。第二，清净一切善知识，无有疲怨。可是这里又很难。现在全世界的善知识就像飞机一样 International Airplane 到处飞呀、啊。那你怎么去精进善知识呢？ DVD 只是一个工具而已。为什么我发愿要请大会，我所有各地方讲经都要录影？原因是帮助你，因为时间很短，佛法浩瀚如海，就算师父能够全部讲完，你不一定听得懂，就算你听懂了不一定能消化，所以我至少要求你要听3遍、5遍或10遍以上。举一个例子啊，在新加坡跟台湾有很多老菩萨，他晚上听经没有来，后来我们流通的 DVD 阿弥陀佛48大愿，他在家里听了10遍，念了3000遍普贤行愿品啊，对不对？他看到我的海报的时候，他是顶礼的。我不是说我很伟大，师父没有这个炫耀心，我只是告诉你佛法你要不疲不厌的去学习，今生你都不学，其实你来生还是不会，再来生你还是不会，对不对？所以你要亲近善知识，现在也要很多福德因缘。不要说你，我自己没有，也没有办法永远跟在我老师旁边，你要学习方法，而要靠自己的努力。第三个，求一切法无有疲怨。那再来一句话，南无大悲观世音，愿我速知一切法。你看大悲赞不是这样吗？这里的一切法，广义的说，就包含南传、北传、藏传，一切诸佛的教法都不疲不厌。过去释迦牟尼佛为了求一首偈颂啊，他都可以舍身喂鹿的。
第四个，听闻正法无有疲厌。啊，有些人听经他会很欢喜，有人一听就很欢喜，有人一听呢他也不会欢喜，啊，对不对？那每个人善根福德因缘不同。好，接下来再看下面第五个，宣说正法无有疲厌，这是指讲经说法，无论在家出家为众生宣说佛法。可是有些人他会疲倦，为什么呢？因为他可能为自己私人的利益或名利，对不对？高兴的时候就讲得很精彩，不高兴的时候他就随便应付，啊，他也会有疲倦的心，这样是不好的。接下来第六个，教化调伏一切的众生无有疲厌，这很难。教是教导，化是感化。比方说现在的老师很难教的，现在做老师很辛苦。我在台北市有很多，因为我是台北市立师范学院毕业，现在改成师范学院师范大学，我的很多同学都是老师也主任也能当校长。在前一个月呢，七月底呀，啊，现在九月啊，两个月前七月底我们开了20年的同学会，那这个大家有很多愿望，同学们聚在一起很开心。那站起来大家的愿望，第一个愿望是什么？赶快退休。他说嘛，为什么现在怪兽家长太多，怪兽学生很多？说啊，什么叫怪兽学生？听完他解释，哦，我终于懂，没错，现在怪兽徒弟也很多，怪兽信徒也很多。师父教他徒弟要发愿了，啊，最后呢，徒弟师父啊，你要慈悲呀，啊，你要发愿了，啊，对不对？所以现在的众生是很难教的，刚强难化。对不对？有时候呢，你讲他一句呢，他就不高兴了，他明天就不来了。啊，所以佛生生世世要教众生，还要感化众生。一章经讲，难言不敌众生，刚强难化，难调难服啊，对不对？要调服众生很不容易啊，调跟服。你看，第一个你要教他，第二个还要身体语言的感化他，还要调服一切的众生没有。第七个，治一切众生于佛无上的菩提，讲到学佛法不疲厌。不论在家出家，我说每个人业力现前的时候，你都会有懈怠的时候，也有退转的时候，但是作为一个菩提心的行者，你应该不放弃。第八个，在一世界经不可说不可说劫啊，行菩萨行都没有疲厌心，这就很难了，啊，对不对？第九个，游行一切的世界永远没有疲厌心，去到处去参学的学习。第十个，观察思维一切的佛法没有疲厌的心，常常思维法义，然后呢正念正知，在心安住在此观当中，永远没有疲厌，这是很难的。好，这里我讲一个故事给各位听。在佛陀在世的时候，有一位佛住在舍卫国，有一个呢弟子非常的穷，他叫做须赖，须就是须菩提的须，赖呢就是依赖的赖，也是赖皮的赖。这个人啊，他非常非常的穷，为什么呢？他穷到连吃饭都有困难，因为他过去是很吝啬，铁公鸡一毛不拔，我们客家人叫做东南擦懒。那他就是呢，铁公鸡一毛也不拔啊，哦！讲到一毛不拔，我再插一个故事吧。啊，所以突然想到有关系。从前有一只猴子碰到阎罗王，他就跟他呢说笑话。他说：“阎罗王，阎罗王，我不要做猴子了，做猴子很苦啊，没有什么福报可以享，我想投胎做人。”这时候阎罗王看他说：“可以，你过来啊！”就叫黑白无常拔他身上的毛。他拔啊，他还非常痛，跳一跳，他说：“阎罗王，你把个叛徒，为什么呢？拔我身上的毛。”他说：“你身上铁一毛不拔，铁公鸡一毛不拔，你还要去做人呐，啊？”这是一个故事，猴子一毛不拔，投胎做人要有福报。他说：“连你一分毛都不肯给我拔，那你怎么有资格去做人呢？做人是要有福报的。”啊，我继续讲这个故事啊。那这个呢？屈啊，他非常的贫穷，可是他知道是自己过去果报，因为过去是没有布施嘛，既没有财布施、法布施，也没有无畏布施，所以他非常贫穷。但是他心中啊非常有道心，他对正法非常坚定，还有坚固如如不动的信心。
那佛陀在舍卫城的时候呢，他每天早上呢都去见佛陀。那佛陀托钵完了以后呢，他托佛陀的福报，僧众吃不完的东西就布施给他，所以他就不会饿死。可是呢，他每天就听佛讲经说法，然后讲完以后呢，他就自己禅修。有一天，因为他勇猛精进，他虽然贫穷，但是他对正法很有强烈的信心、信愿心。第二个，他修道的愿心如如不动，结果呢，因此他声名远播，所以他也带了很多人一起来见佛陀学佛法。可是啊，因为他修持的功德力非常高，虽然贫穷，他一打坐的时候身上都会放金光的，这金光被震动了大梵天王，也就是连第十天释提梵音呢，都呢被他感动。第十天的照片，右边这是香港大屿山宝莲禅师，右边就是第十天，也就是释迦牟尼，也就是我们一般俗称的玉皇大帝，他也是佛教徒，而且他智慧非常高，学般若波罗蜜。左边是大梵天王，现在我讲的是第十天，这个释迦牟尼。释迦牟尼啊，不知道他修行修得非常好，他想，哎呀，虽然这么贫穷，他的心啊不为一切所动，他呢这样继续修福修慧，他修持的功德力啊，将来会做当天天主啊，可能连我这个位置都要让他做的，因为他的功德力比较大。但是呢，这个释迦牟尼呢，他有神通，他就想，我应该来试试看他修行是真的呢还是假的呢？那后来呢，须来呀听完经，有一天就回家了。他家的非常破，连呢门都没有。窗户都是破掉的，因为很穷嘛，贫穷的乞丐家。然后呢，第七天就化现了神通，一群的人在旁边骂他，所以这个人啊，就是假假的啦，你那么贫穷啊，哎，好像修得很好，就很多人在窗户那样骂他。他却一听的，随便骂嘛，反正骂的是假的。结果呢，后来第七天呢，就看了这一招没有用，就在用神通力变一群人像流氓一样拿石头丢他家的门，丢他的玻璃，甚至有人冲进去就拿着刀子杀他，说给我站起来，你在打坐的话你杀掉你，他也不管，他说你杀吧，假如呢我会被你杀的话一定是过去的恶业，我就欠你的话那你去杀吧，若我没有欠你因果报应，你杀了我的话呢，你将来会有不好的果报，会到三恶道的。结果呢，哇，他们想这个修行真的不一样，虚赖啊，这么有生的定力，哎，这些人就走了。走了以后呢，这时候第十天呢，自己呢有一点急了，他想真实不相信，讲他骂他他也没关系，接下来吵他侮辱他打他家的玻璃他也不动，还在打坐。最后呢，后来呢，第十天呢就跑来问他说，这么多人来伤害你，吵你都不动，那你怎么办呢？这个虚赖说，一切法都有因缘果报，没什么好怕的，我该还就还，对不对？如果我没有欠他们的话，他们因缘果报是不会伤害我的。后来第十天就走了，走了第二天呢，他想昨天用恶的方法来考验他，他都不动，人一定有弱点的，今天我用诱惑他。第四天呢，就变成一个金光闪闪的七宝宝塔，一个老人家送到他门口，因为没有门就直接叫嘛，对不对 ？Hello， 对，虚赖呀，对不对？哎，我想跟你结缘这座金色的宝塔吧，你可以用它来布施啊，明天你可以供佛陀，你的食衣住行都不用忧愁了，享受人生不是很好吗？后来呢，虚赖就说：“谢谢你的好意。”我今生很贫穷，是因为我过去是没有布施，所以我种下恶因得到恶果。现在这个金塔，虽然你好意要送给我，但是呢，这不属于我的，不应该收下。对不起啊，他说这个呢不属于我的，那我不可以收下，因为呢不属于我的东西，我拿的话不予取为之于道，所以我不可以拿。后来他想说，既然呢，给你黄金宝塔也没有用，那现在呢，我给你一颗珍珠，珍珠是价值连城的。他会说，不可以，这个还是不属于我的。
后来第四天呢，就想，既然这个逆境也不行，顺境美女没关系，他是个男人，绝对呢送个美女的话，他一定呢神魂颠倒的。结果他就送一个美女来了以后呢，美女呢就跟他讲：“哎呀，徐赖啊，你那么辛苦，这么老了，你不用休息嘛，对不对？我嫁给你吧，免费的，我帮你呢，生娃娃、煮饭，还要洗衣服，对不对？”他说：“不用了，我修行一个人很自在。”最后，结果第四天实在是受不了，就问虚赖：“你这样用功修行，你的目标是什么呢？你的愿望啊，是为什么让你对修行这么坚固不动呢？难道你将来要想升到天上做忉利天主吗？”他说：“不是的。”他说：“纵使做忉利天主，看看能言，忉利天主贵为天王啊，有一天他还是离不过生老病死的轮回之苦啊，不报想尽还是会掉下。”他说：“我只有一个愿望，希望一切的众生离苦得乐而成佛。”哇，这时候第四天听完以后非常非常感动，他说：“没有想到一个贫穷的人呢，可以为任何东西都如如不动。”最后他就为他顶礼，而且他请天龙八部呢昼夜呢护持这个虚赖，虚赖也就跟着佛陀听闻佛法讲经说法。当他在人间他的业力尽的一刹那之间，他就投胎做大梵刀立天王的这个刀立天主了。这时候呢，他的功德力呢是比释迦梵音还要高的。所以可见啊，我为什么要讲这个故事，是可以告诉你，念念相续无有间断，他没有钱，可是真正的用功精进，他也可以成为很了不起的修行人。可是老实讲，一般人都不喜欢讲这样的真话，为什么？都会大家告诉你佛门要钱。我常常在想，当然六度波罗蜜要布施，那么在第三愿的时候我也会跟你讲广修供养愿。可是现在有个问题了，佛在世的时候，那贫穷的人怎么修行呢？佛在世的时候，很多很虔诚的人，他只是供养佛陀，佛陀为了说法，他就立刻证阿罗汉果了。你说去读阿含经啊？那可见真正没有钱的人，当然佛在世的时候也有八个国王护持他，对不对？净饭王、波斯匿王，有很多很多国王护持他。假如你有虔诚的道心，又能够做广大的布施，又勇猛精进，那当然很好。可是问题是，好像佛教界现在表现的好像学佛都要钱。其实你若了解了六度波罗蜜的道理，你就会知道，其实你布施啊，你是得到自己的功德的。因为佛陀是要百劫修相法，千福修庄严，其实你修的布施波罗蜜，你得到的功德是自己得到的。所以虚来这个例子就是呢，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意业无有疲厌的最好例子。所以念念相续无有间断呢，它是要扩展你的心量。在这个华严经里每一段都有念念相续无有间断。好，接下来我举一个例子给你听，请专心听啊，用点灯。好，我们每一次法会结束的时候，我都会公开要教各位发愿，点灯发愿与祝福。就像这张幻灯片，当 Emily 呢她生病的时候，我们很多她的朋友都会为她点灯，求佛菩萨加持。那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意业无有疲厌，就像我们凡夫一样，你的心念虽然是很微小的，但是它怎么可能呢变成这么广大无边呢？是因为普贤菩萨加持。请看，常常点灯与发愿，你心中就会升起喜乐的心。灯代表光明，就像我曾经去尼泊尔满愿大佛塔点过10万盏油灯，是很多佛教团体点的，起码要3万到5万马币的，我们点了3个多小时，这个上次给各位看过。接下来就讲十大愿王，每一愿都会讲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意业生与意业无有疲厌。为什么呢？因为普贤菩萨的加持。
当你的心有这种广大的念力的时候，就会像藏传佛教的摩尼宝一样，它会满你很多很多的愿望。举一个例子，看我们心训练自己的过程，就像点蜡烛，对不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蜡烛就像世间的蜡烛，你哪时候会点蜡烛？可能生日的时候啊，我情人呢过生日罗曼蒂克的时候啊，我为家人祝福的时候，你会点一个蜡烛。注意看，这个蜡烛是没有盖子的，当风一吹来的时候或冷气一开的时候，可能蜡烛的火就会摇动。接下来你看第二张，它是有盖子的，这个盖子代表什么？你修戒定慧的功德。假如你在一个冷气房，你吹蜡烛啊，尤其是点灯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你的风啊在吹的时候，你蜡烛是会熄灭，所以你习惯会拿个手去打，那代表什么？对不对？我们业力的风也是会吹嘛，吹灭我们。所以我们呢，师姐开到中间的，不要观想，不要观太大，师父自己会调整，谢谢。所以我们心的训练就像有灯照的蜡烛一般，假如我们没有戒定慧，其实就像没有灯照的蜡烛。接下来你的心还是很小，比方说你在这里点灯，对不对？吉隆坡呢就看不到啊，所以它会有时间跟空间的距离。比方说你看台灯，在家里台灯啊，非常的美，这是艺术灯。你台灯能看得到呢是在哪里？只有在桌上而已。可是呢，在厨房里或是客厅的角落呢，还是没有灯，只有你有台灯的地方才有。接下来你看啊，艺术灯很美美的，有些是读书用的，有些是装饰用的，有些呢是在墙角的地方有一个黑暗的灯，黑暗当中有个灯而不会撞到东西。好，接下来再看客厅的灯啊，客厅的灯就多了很多个，你看有六个，对不对？客厅的灯就很亮啊，当客厅一开的时候呢，哎，就很亮，带来了光明。全家人坐在客厅上呢，你就呢，哎，可以欢喜的聚在一起。好，接下来你看，灯也有强跟弱，比如说有40烛的，有60烛的，也有100烛的。可是若是你呢，用呢 LED 太阳灯的灯，你看一个灯可能整个客厅都很亮，对不对？再一个人看，你看有6盏灯，你客厅也是非常的亮。这个说明什么？其实我们的心，佛先是大愿的每一愿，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异业无有异业，就像什么训练心的过程。可是你会发现，就算客厅里很亮，可是呢，在墙角还是黑暗的。好，到最后，你的心能够训练在黑暗当中的灯塔，它就会放出很大很大的光明。好，哪里会有灯塔呢？第一个海边，第二个呢，比如说在飞机场的这个所谓的遥控室，那飞机降落的时候，它就会有灯，对不对？在海边有灯，你看在晚上的时候你灯塔这样放，所有的渔船都可以看得到。所以你的心必须训练透过什么普贤十大愿发愿忏悔修持的功德力，你的心量就会遍照很多很多的空间。可是灯塔也只是在呢有缘的陆地会看得到。接下来你再看月亮，皎洁的月光，刚刚过完中秋节，对不对？各位也吃了月饼，对不对？看得出来都很圆，对不对？你为什么看到月亮，你也会觉得心很欢喜？因为月光会让你觉得很欢喜跟喜悦。你看，人呢，可能情侣会到海边去看月光，可是呢，不但是人，你看动物，这是什么？老鼠。其实我们要下的是这个松鼠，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也开始是老鼠，原来是老鼠。你看。老鼠呢也会喜欢月光，对呀，这是真的老鼠，不是松鼠，对不对？你看老鼠呢，它自己还会有个地方，对不对？动物在晚上的时候它也需要光明。再看你就像到太阳，太阳的乌云升起的时候呢，也会有干扰，但是呢太阳呢万里无云的放出光明，对不对？它也会得到很大的利益。接下来你看当旭日东升的时候，像万丈光芒的太阳，对不对？所以我们若没有太阳的话，我们会觉得很冷，但是太阳若太强的话，我们每一个也躲在树荫底下跟冷气房，
最后，假如你能够修到像太阳一样遍照全球所有地球的每一个都市的话，您就是一个大悲心圆满的行者。普贤菩萨他的愿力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异业无有疲厌，也是这样训练来的。所以各位先不要气馁，但是呢，英文讲 at least you try to do it， 至少你开始去努力，你开始学着去发愿，你开始学着去发愿，去回向，然后呢，心量呢，从自己家观想到整个柔佛州啊，观到各种种族的人，观想到呢，吉隆坡，将观想到槟城，甚至到整个马来西亚的国家，甚至到旁边的大海，所有的芸芸众生，所以你必须一步一步去练习。这样你的大悲念心才会升起。好，再看台湾101，你喜悦的心，好，你看晚上点灯的时候，全部都在亮，充满了光明。你知道吗？今年地球全球的人一口有70亿啊，第一名呢是印度啊。所以为什么你会发觉全球现在很多重视环保？70亿人口，讲的每一个人都丢一个塑胶瓶。你想想看，我们整个地球就变成了什么？垃圾山了。你不要认为这个不可能，所以环保是很重要。一个环保的概念要推动至少10年跟20年。那小我师父小的时候也不会说有环保，可是我们现在在台湾，垃圾都要分类，纸、塑胶瓶、玻璃瓶，你知道吗？我们人类有很多很多的垃圾，我们只有一个地球啊。所以你会发现在台湾，在东南亚多国家啊，新加坡跟马来西亚，尤其马来西亚慢慢也有很多佛教团体会推行，但是我发觉一般的人也都不太重视，管他的，垃圾就丢进去啊。你不知道你的子孙将来就住在垃圾山里面啊，对不对？你爬的不是枕头山哦，是垃圾山哦，对不对？所以你知道，你当你心喜悦的时候，你爱惜这个地球，这个地球可以长远。但是你看，当你心不喜悦啊，已经到 midnight， 全部灯关掉的时候呢，就没有光明，就是暗暗的。所以普贤菩萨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异业无有疲厌，大恨普贤王菩萨。他呢，这张图里面后要代表一真法界，也就是说，他念念呢都是清净的，他念念呢都想帮助一切的众生，这是我们要去努力的。所以普贤大师之德在 Part 1才会讲心量广大，这就是讲念念相续无有间断，生与异业无有疲厌，表示你生生世世学习佛法，帮助众生，利益众生，这个愿心跟道心也应该是无有穷尽的。好，第一愿我终于讲完了，讲得很详细。现在看第二愿，称赞如来。看讲义，第20页，第21行，第3段，于意尘中陈述佛，各处菩萨众会中，无尽法界成亦然，身心诸佛皆充满。第4段，各以一切音声喊，谱出无尽妙言辞，尽于未来一切劫，赞佛甚深功德海。好，我先白话翻译哈。在于一城中有出现无量无边的佛，佛有他的国土，一佛二菩萨是他的胁侍，像西方三圣就一佛二菩萨，各处菩萨众会中每一个佛国土都有莲池海会的佛菩萨。那像无尽的法界就像灰尘一样这样子的充满的，所以我深信诸佛都充满着法界。接下来称赞如来，请看第4段，各以一切音声喊，用各种音声来称扬赞叹一切诸佛如来的功德，谱出无尽妙言辞，用各种微妙的语言跟词句，尽未来际的时间没有中断，来赞叹佛的功德，而且成就甚深的功德大海。所以称赞如来啊，请翻过来21页，它的目的是要对治我们恶口的毛病。我们人常常会有恶口，就像没有学佛的人都喜欢讲脏话，擦擦擦，对不对？
我们刚才讲到妄语两舌恶口或绮语，对不对？我们讲的东西不是表里不如意的话，所以其实我们有意无意都会造恶口。那恶口若很严重的话，你的嘴巴是会歪掉的。佛有32相，你看有些嘴巴是歪掉的。若从佛法因缘果报来讲，你注意观察他，他呢常常喜欢讲很恶毒的话或恶口伤害别人。好，请看幻灯片，这个称赞如来对治恶口。假如你能够学过对治恶口，而用常常用真诚的语言来赞叹佛如来，将来会得到辩才无碍的果报，也就是你的口才非常好。那在这里称赞如来，请给各位看几张图片，它可以广义的说称赞如来用很多的方法，比方说第一个用乐器，这是我们桑严精舍2004年12月21号正式开光的那一天，有佛友呢，然后他很欢喜来为我们演奏古筝跟琵琶。好，我们现在有新供灯、送普贤祈愿品，然后有一个免费的餐会，在用餐的中间，我们有换换灯片，他就呢用音乐来供养大家。第二个，请看下面，我们在做法会的时候，我们常常跪下来会唱赞，来赞叹佛。不是呢，有些诵经佛事的师父，他们来为你做佛事，也会有拜忏，然后唱赞，这个都是称赞如来。所以你会发现，有些专门负责唱赞的师父，他的声音都非常的庄严。那以我个人而言，我没有学佛的声音的时候，声音没有现在这么好。我是讲经说法的功德力，我的声音很特别。对，好，所以称赞如来是透过各种赞颂。唱赞，比如说你唱阿弥陀佛，对不对？你赞叹阿弥陀佛，你在念佛会共修的时候，你唱赞阿弥陀佛身金色，相好光明无等伦，对不对？你唱这个偈颂也是赞叹如来。接下来你看西藏的妈妈，她在尼泊尔他们呢在佛塔面前自己做释迦行，他们也会常常念经叽里咕噜叽里咕噜念藏文，对不对？那这个也是称赞如来的一种方法。好，接下来请按讲义21页第8行，我们讲第一个叫礼敬诸佛，诸佛是什么？依形象而说。第二个叫称赞如来，如来是他的性体而说。在《金刚经》讲，如来无所从来，无所从去，这是从本体而说。所以讲诸佛跟如来这两个意思有一点不同，我再讲一遍。第一个叫礼敬诸佛，是依他的形象而说，看到佛的形象礼敬，对一切人事物礼敬。第二个我们叫称赞如来，我们不叫称赞诸佛，当然也有这样说，可是这里的十大愿讲称赞如来是以他的体性而说。为什么用体性而说呢？请看幻灯片讲义上也有，与性德，也就是说与我们的良心，简单讲戒定慧，或是与佛性是相应的善知识，我们要对他礼敬，而且要称赞他。你为什么要称赞他呢？因为你赞叹他的话，别人才会跟他亲近他。比方说佛陀在世的时候，佛陀是身口意清净圆满的，对不对？很多圣弟子就像刚才讲的虚纳，对不对？他常常赞叹佛的功德，他并没有钱，可是呢因为他赞叹佛的功德，所以他的左邻右舍朋友也会跟着他一起去学佛法，所以他对佛很礼敬，而且他每天都会称扬赞叹佛的功德。这叫做与性德相应，简单讲跟佛性相应。可是在华严经善财童子53参里面呢，注意也会有与性德不相应的善知识，他要只要礼敬，不要称赞。举个例子，华严经善财童子53参里面啊，真正的出家众只有7位，53除以减掉7，换句话还有多少？46都是在家居士。在家居士里面有佛门的，也有外道的。比方说第一个，这叫做大潘，是妓女，拔梭蜜多米，他也是菩萨。各位若去过新加坡别浪，不好意思举那例子，
对，那是很多很多的都做特殊行业的，对不对？其实全世界每个地方都有，但是现在问题是说，那佛菩萨，你先想，观世音菩萨，因你何身得度者，即现何身而为说法。那观世音菩萨也会化身在一观道里面，观世音菩萨也会化现呢，是这样。在华严经里面呢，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用人类的贪嗔痴三毒啊，代表一个很大的特例，比如说是妓女叫华梭密多女，她非常的漂亮，可是呢，她是菩萨的化身，为什么？满终身的贪心。但是呢，这样的呢，你只能对他礼敬，不要赞叹他。所以善财童子看到他后，他还是问他，他说：“你怎么去度这个众生呢？”他说：“众生很贪啊，对不对？套句世俗话，男人有钱就作怪呀、啊。男人呢，一个老婆就还不够，要很多老婆啊，对不对？”啊，再举个例子，让我想啊，我先脑筋想，不但观音经常华梭密多女，佛在世的有时候连个莲花色比丘尼。他以前就是妓女，佛度了他。我先说一下，他为什么会是妓女啊？最后证阿罗汉跟佛出家呢？是因为他过去世啊，很多事他都做佛塔，就出钱供养佛塔，每个都会发愿。你知道他发什么愿吗？愿我生生世世我看中的男人，我都属于我。哎呀，结果他来生就投胎变妓女了。所以在佛塔跟佛像面前，不要乱发愿，发愿要正愿。对不对？他一样共做功德，就他发了这个愿望，他是相貌美，相貌非常的美好的。结果呢，他就投胎做妓女，而且他看到的男人呢，通通都属于他的。他的人缘好，生意好。可是呢，有一天佛陀就知道他说，其实这个人呢、啊，很有善根，今天得度的因缘到了。所以佛陀呢，除了托完钵以后，他就带一两位弟子往妓女院走。那觉得弟子很奇怪，为什么佛陀往那边走？他说：“今天有一个人要得度的一个人到了，当然佛有这个功德力啊。各位不要学这个故事，你要去度妓女，你没有被妓女诅咒，你就会错了啊，对不对？就给浪绕一圈呢，你不要说度众生，哎，就众生就被度走了。但的确，大乘菩萨倒是有这样的功德。佛陀呢，就为这个莲花色比丘尼，就为他说佛法。佛陀先用神通放光，让他看到自己过去世。”而且佛跟他说，你贪爱的男人贪什么呢？贪他的鼻子吗？耳朵呢？还鼻屎呢？还是大便跟小便呢？佛为他讲不净观跟白骨观，他一听的时候，他善根很殊胜，就跟他说，佛陀、其实我做这一行就很累了，我可不可以出家？佛陀说可以，善男善女人，弘法自若，他就成为比丘尼。然后呢，他听佛说法非常精进，一个星期就证出果啊，再两个星期、四个星、三个星期、四个星期、一个月以后，他就证阿罗汉，他就有神通。那在古代呢，不像我们现在一样有很多的警察制度。古代的比丘尼，佛陀规定出门是要两个人，一个人是破戒的。为什么？因为古代呢，印度是盗匪很多，比丘尼出家了出去呢，如果没有注意安全，也会被人家杀害，甚至会被强暴，甚至会被人家呢软禁起来。所以佛陀规定，比丘尼出门要两个人。可是现在这个社会不一样啊。好，我要讲的重点。后来，因为他证了比丘尼，证了阿罗汉果，非常的精进。后来呢，他就专门保护比丘尼。有些呢后出家的人呢，讲他恶缘现前的时候，莲花色比丘尼就悟神通，然后去教诲。教化甚至呢惩罚那个恶人，然后保护僧团比丘尼，所以所有的比丘尼对莲花色比丘尼非常尊敬。虽然他过去的行业是很丑陋的妓女，可是他依佛的教法精进修持，所以妓女也可以证为阿罗汉果。那华严会上的大贪华梭密多尼，他更了不起了，他的功德力很大，他是八地不动地的菩萨。第二个大称叫甘露火王，甘露火王善财童子去参访他的时候，他吓了一跳。为什么呢？因为一般的善知识啊，都是很漂亮的宫殿，很漂亮的房子。结果、这个善财童子去参访甘露火王的时候，他刚开始会怕，哎，这个会不会是魔？为什么呢？因为他所居住的地方房子全部都是刀山剑树，而且都是熊熊的热火。这时候呢，文殊师利菩萨就跟善财讲：“善财不要怕，往前走，相是虚妄的，
你是来求法的，这位刚入火王是真正的善知识。文殊菩萨亲自在虚空跟他讲，你不要怕。结果呢，他遇到了刚入火王，那时候他很忙，为什么？正在拿火油锅，这样很忙。他说：“你要来跟我求法是吗？可以啊，那边有一座山，有没有？跳下去吧，跳下去，你跳，你跳下去，我就教你佛法。”这时候善财童子他就很紧张，他想到底啊，这是真的假的呢？我不跳，我就不能学佛法，对不对？可是跳下去的话，可能呢生命都毁了，毁了你怎么学佛法呢？这时候呢，他就深信对空合掌，念十方佛，南无佛，南无法，南无僧，将身一纵跳下去，跳上那一刹那之间呢，所有的火就变成火焰化红莲。这时候他才知道，原来刚入火王啊，功德力很大。然后他就跪下来问刚入火王说：“奇怪，其他的菩萨都是净土很漂亮，都有宫殿，都有莲花，怎么你的净土啊都是火呢？”他说：“啊，善财啊，众生刚强难化，这是我用神通力变现的。有些众生啊，你苦口婆心跟他讲，他不听的，你要打他骂他，然后呢，他才会吓一跳。而你现在看到油锅里面刀山啊，剑术油锅，就像地狱一般，其实是我变的，那是假的。我就是变出这些，然后告诉你说，这个要求心啊，你要造恶业，你将来进火锅就是这样。哦，对不起，不是火锅，油锅，讲太快了。马来西亚人喜欢吃火锅。”对，他说你现在看到的油锅其实是虚妄，是我变的，我要对治那些特别的人。后来他才知道说，哦，善财就顶礼他，他就为他说佛法，所以这叫做大吃甘露王。这个都是菩萨，可是在你读华严经当中你很难理解，怎么贪嗔痴会是善知识呢？答案是有些众生就是要用这种方法。甚至佛陀在说贪嗔痴呢，佛在世的时候，贪嗔痴呢，他常常用三类人比喻：贪是用妓女，嗔是猎人，因为猎人喜欢杀生；痴呢，他是用小偷。佛陀在世的这三种人最难度，再讲一遍：妓女、猎人跟小偷。佛陀在印度啊，那他怎么度这三类的人呢？佛陀被慈悲为他说法。最后一个是大痴，就是圣热婆罗门。注意，他是婆罗门外道，他并不佛教徒，但这是佛菩萨的化身，所以用这个大贪、大贪、大嗔、大痴，代表他是与性格不相应，就是跟我们佛性界定会是不相应。所以你只要跟他礼敬学佛法，你不用去赞扬他，他的善财童子就离开了。这是很重要的。所以可见华严经里面呢，它可以度无量无边的善知识。好，请看经文，请看翻过来20页第23行。我讲一个段落就下课。复次，善男子，言称赞如来者，所有净法界、虚空界，这个我解释过了啊。净法界是法，虚空界是比喻。十方三世一切的佛刹土，所有的极为一尘中，都有一切的世界极为尘处的佛。所有的佛呢，都有眷属圆满，一一佛所都有菩萨海会围绕。像西方极乐世界，莲池海会佛菩萨也是有菩萨海会围绕。我就是我们现在我修行的人，我当悉以甚深甚解。对于一切的好跟坏，你要正确的理解，都是空性的。我要现前有正知正见，而且以超过别人的这个口才，惟妙舌根。那在超过别人的口才里面，最有名的天上叫做辩才天女，她的口才非常好，相貌非常的庄严，声音也非常的柔软啊啊！只有辩才天女惟妙舌根，可以跟菩萨跟佛相比。那一一舌根用各种无出无尽的音声喊，一一音声出一切的言辞喊，称扬赞叹一切的如来啊，过去现在未来所修持的功德，穷未来际相续没有中断，尽于法界无不周遍。好，接下来再看，所以《法华经》里面有讲，好，再翻回来，请看。
第二十一页第十三行，《法华经》里安乐喜品说，我们修行的人呢、啊，讲话要有智慧。请看《法华经》安乐喜品说，又闻出师利在法华会上说，如来灭度以后，在末法中讲要讲讲《妙法莲华经》，弘扬《妙法莲华经》的人，身心应该安住在安乐喜。什么是安乐喜？下面我用标号一到八，很重要，请各位要记起来。假如要考试的话，这一是很重要的。第一，若一个人不论在家出家，口宣说经典或读经的人，不可以说别人跟经典的过失。可是你现在用这个标准来看，佛教界很多人喜欢回报别人。这个法师说那个法师不好，那个法师说他讲的不究竟，那个法师说他怎么样，其实都不好。你要记得，我可以告诉你，我出家了24年，我讲经了20年，你去听我所有的录音带，我从来都不会说别人的过失的。菩萨戒讲不说四众过，我从来都不会在录音带里面讲出名字的。我可以讲这个故事是什么，给我们什么启发，但我从来不会去公开批评别人的经典的过失。听好，现在大家都想学佛，可是我发现东南亚、马来西亚也是这样，很喜欢毁谤经典的过失，这是谤法，并不好。对不起，我是法师了，我必须跟你讲真话，接不接受你自己。经典就写这样。第二个，不可以轻慢其他的法师。刚才玄奘大师都讲了，对不对？圣贤身也是从凡夫身修来的。每个法师，有人弘扬楞严经，有人弘扬地藏经，有人弘扬观音法门，有人弘扬极乐净土，只要他弘扬的是正法，我们都要赞叹。普贤行愿品啊，后面不是要随喜功德吗？可是用这个角度来讲，可是我们很多佛教团体现在不是这样，所以要谨慎。第三个，也不要说莲友之间的好恶长短，我对他比较好就专门讲他的好处，我对他不好就一直讲他的过失，甚至一直鸡蛋里挑骨头，对不对？也是不好的。好，接下来这一二三各位要警惕。接下来看四五六，是对于南传跟北传的辩论。我们学大乘佛法，在大智多论里面说菩萨要学声闻法，所以在马来西亚你可以看到南传佛教跟北传佛教都非常兴盛。如果你去读大智多论，就知道说菩萨是可以学南传佛教的，而且佛也鼓励应该学，可是呢不可以排斥声闻成人。请看第四个，对于声闻的人，你不要讲他的好处，也不要讲他的坏处。第三、第五个，不要讲他的名字，也不要特别夸他，他修得非常好，非常好。他虽然修得很好，再怎么好，只是正报幻果而已。现在马来西亚、东南亚也有很多人好要南传的禅法，很好，但是你不用特别炫耀。你可以学，为什么菩萨要度无量的众生？但问题是，菩萨不以证阿罗汉果为究竟目标，或者你叫破菩萨戒。我再讲清楚一点，你可以学南传的教法，但不用特别去炫耀他的好，也不用特别去讲他的话。现在我发觉很多人亲近师父都是这样，我刚开始看他很庄严，然后呢，亲近以后呢，就看到，哎，这个师父呢，出门也是不穿袜子。哎，这个师父在那里的，但是看他的过失，然后就开始讲他的坏话。亲近人过界也是这样，对不对？就会产生在家出家有很多的是是非非。为什么？因为你并没有按照佛陀所说的去做。所以我觉得在家出家还是有个距离比较好，保持距离以策安全。就像你开车一样啊，太近是会撞到的。好，最重要注意听，四是不要讲他的过失。五，不用特别强调它的好处。第六个，注意听，有些人不讲话，可是心中是不高兴的。所以第六个告诉你，不可有升起怨嫌之心。为什么？你要修平等心，善修如是安乐行故，才叫做大乘行者。各位，我们要修法华经，要修华严经，你就要按照佛教所说的去努力，这个是很重要的，好吧？所以啊，你心里要嫌弃他，
因为你嫌弃他，你就违反了礼敬诸佛啊。假如现在有一个男转女修来，我一定也会啊，对他顶礼。只要他是正阿罗汉果的话，我也会顶礼。为什么？他是圣人，可是我心中还是学我的大乘佛法。各位要有这样的心愿心。再来看第七跟第八，请看：诸有听者，不逆其意，就是凡是有来呢，听闻佛法的呢，你不要让他不高兴而产生谤佛、谤法、谤僧的恶念。第八个，若他有任何的难问，难问就是来挑战你，你不要只用小乘佛法回答，要用大乘佛法为他解说，让他得到一切成佛的一切种子。请看外面那边，我用字体特别标出来，就他未必是南传佛教小乘教法之外，可是你应该以大乘的教法为他宣说，所以这叫第二安乐行。所以我真的很鼓励各位，除了普贤行愿品很好之外，各位念普门品之外，你真的应该读整部妙法莲华经。真正呢，法华经修行的应该是在安乐行品。智者大师在世的时候提倡的是这一品，智者大师在世的时候并不是提倡普门品。当然他整部经都念，可是出家众呢，若时间不够的话，是念法华经的安乐行品，然后再打坐修持观的。好，时间到了一个段落，第四个部分我想晚上我会讲，然后晚上第丁山广修供养院有供香花灯火烛，有各种供养，有牲口一供养，我会给各位看一部短片，就是义诊短片。我想在这边停，不然各位还要再回去吃饭，晚上八点请你准时再来。好，那就讲到这里，我们就念回向文。回向文念哪里呢？我们看第21页最底下，当年经社有四种条件，有没有看到？下面写我子普贤殊胜行，有没有看到这场？有，请合掌，这是最短的回向文。好，请合掌一起念：我子普贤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阿弥陀佛。